主料，海带丝100克，辅料，盐、生抽、醋、葱花、蒜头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因为我们不吃辣，所以食材比较简单。葱切葱花，蒜切小末，海带丝用清水煮熟，煮熟的海带丝过冷水，沥干水分，把海带放入容器，加入生抽、醋、盐搅拌均匀，加入切好的葱花跟蒜末，搅拌均匀，装盘即可美美的食用了。烹饪技巧，患有甲亢的病人不要吃海带，孕妇和乳母不要多吃海带，海带丝一定要清洗干净，不然吃起来有沙子，口感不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